芥末味的这个冰淇淋，尝一下怎么样 ？Hello， 各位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东京留学日常。那么，在我之前，那么最近也是迎来了日本的黄金周，咱们来看看我在日本假期的一天怎么度过的吧。现在出发 ，Let's go。咱们今天最开始本来想去镰仓的日，但是镰仓我今天看了一下是这样以及这样的，现在这么个情况。所以咱们最后选定这个奥多摩，现在出发，给你们看看沿途的风景。咱们一会儿见。好，咱们现在到达古里站。山里有熊，要小心。今天咱们主要就是来徒步。看这个风景，这边发现一个卖蔬菜的小摊儿，也是靠自觉的。你要买点什么蔬菜的话，把这个零钱放在这个里面。地图弄得也挺可爱的，上面画的小人儿。咱们现在出发去前面711补充一下物资，买个肉干，这前面排大长队呢，人也不少。我还是第一次见这么挂自行车，他是把这个车座挂这杆上了，好玩。在东京呢，你抽烟可能很麻烦，但是只要你有一台车，你就有一个移动的吸烟区。咱们现在出发，这边还有一个小学，古里小学。这个警察署居然故障中，这边还烧木头呢。我还劈了很多柴在这儿。今天5月5号，然后还是日本的儿童节，咱们看看能不能找到鲤鱼旗。哇，这个环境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前面我刚才发现了一辆，这是应该是消防车，那种很老式的，好帅。感觉住在这边的都是老人什么的居多，然后找了好几家，真没看见什么挂鲤鱼旗的。我还想给你们看看鲤鱼旗呢，果然还是不行，这个花粉症还是严重。摘口罩摘这么一会儿就受不了了。就我在日本待的3年，我觉得日本真的是一个适合养老的国家。但是你要选择来日本工作或者留学，兄弟们想着在这工作能赚到很多钱之类的，别想，赶紧打消这个念头，不要被这些中介蒙骗，无良中介啊，兄弟，我说的是这些无良中介。这就是大自然的声音。咱们今天的目的地是这个奥多摩站，然后还有6.9千米，就是徒步，就是走。阿布奈，感觉全程无压力。这边有露营的，专门用来露营的地方。打水漂。这感觉还挺危险。已经开始疲惫了，受不了了，找点休。好，继续出发。这还有人堆的石塔，我受不了了。替你们自由，这些大爷他妈好牛啊，好厉害！终于有正常的路了，我靠，还有5.1公里。我日，这才真自由啊！发现一家民宿，还有4.8公里要走山路了。路标，看看吧，我不说了，我受不了。这个厉害的，这个。我人都爬不动，整4条狗上来，一个人带着4条狗，好牛！受不了了，休息。一个鸡排，一个鸡块，现在才走了不到也就一半吧。然后我刚才看着居然有人背那个烧热水的，在那吃着泡面，太爽！我靠！继续出发，还有3.8公里。这有划小船的。一群老外洋人，又倒了，2.6，
最后2公里，农民伯伯坚持就是胜利，马上成功。最后1.7，但我今天还真一个鲤鱼旗没看着，兄弟，一个都没找到。前面这个小房还有那个吉普力那种感觉，一个小木屋。这车可是有年头的，有认识的吗，兄弟们？这什么奔驰？也就是这个标。发现一家卖山葵的，就这一颗好像是2800，好贵的，140一根儿。他这里有卖这个芥末海苔的，咱们试试看怎么样。刚好这里有试吃的，尝一下。好呛，但这个挺好吃，咱们可以买一个。这一盒790，合人民币的话40块钱差不多。OK， 买完了，这个到时候拿学校给他们分着吃，让大家都尝尝，也算是一个特产。感觉这个房子就是某个明星住的地方。终于快到喽！你们说这地方的房子要真说地震，我靠，应该挺惨。这边这家店据说他家的芥末冰淇淋很好吃，咱们去尝一下。哇萨比呢后。OK， 500日元，然后芥末味的这个冰淇淋，尝一下怎么样？芥末味啊，还行，这个还行，兄弟们，你们如果机会来这边玩，一定试一下。好，那么我们这次的目的地终于是到了，就是奥多摩站，然后一共是8公里，全程大概走了3个多小时、4小时差不多，加上休息应该4小时左右。OK， 各位，那么咱们今天的东京留学日常就到这儿吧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各位，太累了今天。